哎我操！啊，2号一点，啊，完了！你不之前不，哎呀，都没了，我告诉你。哎呀呀，分没了！哎呀呀呀！There we go， 又在找骂，我还差那点骂吗？对不对？我差那么一点了已经，谁骂都一样了。我都不知道为什么你们要骂我，你知道吗？你们告诉我，你们为什么要骂我？啊，你们告诉我原因好吧？我哪里做的不好了？你们告诉我，我改，我改还不行吗？我骂他了吗？我也没骂他呀，我就哎呀哎呀哎呀，这个主播真没素质，没素质是。干嘛呀？这一队史诗级巨猛，你知道吗？这一队他妈什么水平啊？什么水平啊，大哥？也不高啊，10几星，7点几 KD， 4点几 KD， 5点几 KD， 怎么这么强压迫感啊？这压迫感也太强了吧！还留人架枪。